威格高中在。镜头前秀出闪亮亮的金牌，他们是台中的威格高中国中部学生，前阵子代表台中参加全国青少年标泳赛，挑战全长300公尺游泳接力，12名学生火力全开，打败众多好手，抱回冠军。老师叫我们深呼吸，这样，然后就会就是想练习的时候，然后就会比较轻松一点。有很多来自其他地方，其他地方不同的对手。就是要克服他们，要有比他们强。其实因为我们是一个很短距离的一个比赛，每一个选手他只有25公尺的一个距离，所以我们一般是加强在最后的冲刺10公尺的冲刺，还有我们讲接力准备蹬墙出发的时候，这两个部分是我们特别注重的一个技巧的部分。全国青少年标泳赛有16支队伍角逐名次，校方表示，为了在比赛夺得好成绩，师生利用课余的时间，针对学生的弱点密集训练，而课业加上体能的集训，学生们吃了不少苦，终于飙出佳绩。体能都变得身体变强壮，然后游泳的技术也比较进步。我们也利用平常每天晚上的6点到7点半的时间。留在我们学校做一个体能训练的一个活动，这样子，那小朋友们非常每个人都非常的认真，所以才能够达到这次我们拿到全国第一名的这个佳绩。在初试提升的时候就可以得到这样最高的荣誉，我想这是同学们很认真的练习啊，指导老师很有技巧的去指导。他们能够得到冠军，这一件是一个殊荣。但是我相信呢，这一件事情也给我们一个鼓励，晓得我们的学生他们自己能够把身体练好，这是最基本的事情。这次是威格高中国中部学生第二次出征，在极少的比赛经历下抱回冠军，消息传回了学校，师生感到有荣焉，而他们也将再接再厉，期许能在体坛上创造更多的纪录。沈佳桦台中采访报道。